各位，你想象这么一个画面：2026年8月，欧洲巴黎铁塔底下，一个75岁的德国老人在自己家里面被活活热死了。同一天，一列广州开出来的火车，拉着55个集装箱的空调，正哐当哐当的穿过哈萨克斯坦的草原，往波兰方向狂奔。这两个画面放在一起，你什么感觉？是不是有点荒诞，有点奇怪？这个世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了？所以我跟你说，这件事情背后藏着的不是什么新闻，是全球产业链的重新洗牌，是西方价值观在自己制造的陷阱里面打转，是一场上百亿资本正在悄悄地下注的大博弈。所以为什么欧洲缺空调？那估计有人说了，欧洲环保啊，人家崇尚自然啊，人家不爱用空调啊。错了，全都错了。我告诉你真实答案吧，不是不想装，是装不起，批不下来，用不起。整个欧洲家庭空调普及率只有 20%， 英国 5%， 德国 3%， 只有 3% 呢。100个德国家庭里面97个是没有空调的，不是因为穷。德国人均 GDP 5万多美元，是中国的5倍。那为什么呢？第一关，房子不让装。欧洲老城市满大街都是100年老建筑，巴黎、罗马、维也纳全部都是历史保护区。你想在墙上打个孔装空调外机，法律不允许，私装罚款能罚到几十万欧元，还得强制拆除。公寓楼要装，全体业主投票，一户反对就得黄。审批周期呢，好几个月，等批下来，夏天都过完了，黄花菜都凉了。第二关，装不起。一台普通空调在欧洲买下来，加上安装费，顶普通工薪阶层1个半月的税后收入了。安装费起步1000到2000欧元，旺季排队装空调，等2周到1个月。第三关，用不起。欧洲的电价，荷兰1度电一度涨到了 1.2 欧元，9.3块人民币1度，你开一晚上的空调够吃3天的饭了。那第四关就是政治正确。绿党在欧洲议会里面长期反对把空调列入到公共补贴，在他们眼里面，用空调等于过度消费，等于加剧气候变暖。有些城市公开宣扬，最好的空调是树木。你看了，不是欧洲人不想活，是欧洲的制度不让人活啊。那好了，这是第一个问题，欧洲为什么缺空调？我们来到第二个问题，为什么偏偏是中国？2026年上半年，中国对欧盟空调出口37.6亿美元，同比增长 43.2%， 光6月份同比飙升 72.8%。整个欧盟从外面进口的空调，一半是来自中国的。中国品牌在欧洲空调市场的占有率从2023年的 27% 跳到了 41%， 第一次成了欧洲第1大空调供应来源。为什么是中国？有人说是因为中国制造便宜，不对的。这轮欧洲抢购的可不是什么便宜货，是美的的 Portesplit， 一款专门为欧洲老房子设计的移动分体空调，免打孔，10分钟自己就能装上，原价699到900欧元，二手市场被炒到了2679欧元了。还有海尔的 Expert 系列，
把安装时间缩短到了50%，安装师傅愿意主动推荐。巴黎区政府都采购海尔去装学校了。欧洲不是缺便宜空调，欧洲缺的是能绕过自己那一套死规矩的空调。中国厂家花了3年时间，把欧洲的法规、建筑、安装习惯研究透了。这叫什么？这叫降维打击。这叫你定的规则，我用你的规则打败你。好了，新闻说完了，我们接下来聊一点真正有意思的。为什么这件事值得你花一些时间听我讲呢？因为这不是一个空调的故事，这是一个系统崩溃的故事。你看哦，欧洲空调普及率为什么这么低？表面上看是建筑、法规、电价、环保，深层次来看是整整3代人活在自己编织的幻觉里面。什么幻觉呢？夏天不会太热的幻觉。欧洲的地理位置，过去几百年来夏天确实不热，所以他们造房子只考虑保温，从来就没有考虑过制冷。城市规划、建筑设计、生活习惯，全部都围绕着如何过冬来做的。结果呢，全球变暖来了。2026年夏天，欧洲气温比往年同期高出了近10摄氏度。法国皮索斯测出了44.3度，德国多地突破了41度。2003年欧洲热浪，法国死了超过1万人。2026年整个欧洲热死了超过25000人，光德国就1.19万，其中75岁以上的老人占了接近9000。23年了，2次万人死亡的惨剧，欧洲都做了什么呢？什么都没有做，因为他们忙着吵架。德国基民盟拿热浪死亡数据敲绿党的脑袋，你看看你们搞的能源转型。极右翼德国选择党借机拉选票，法国左翼说空调是自私的放纵，右翼说要发200亿欧元贷款装空调，人命成了政治筹码。所以你仔细想想这个逻辑，一个系统在面对死亡问题的时候，第一反应不是救人，是吵架。这叫什么？这叫系统性失灵啊！好了，政客在吵架，那资本在干嘛呢？资本在行动。美的上半年西欧市场空调整体销售额同比增长超过70%，光德国一个市场 Portesplit 单品卖了6万台，海尔东欧市场份额34%，第一，西欧9%，第二，格力国内空调老大，在欧洲市场占有率只有2%到3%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还在卖传统分体机，没跟上这一波免安装的需求。所以你看了，市场不关心你的历史定位，市场只关心你能不能解决眼下的问题。谁解决了老房子不能打孔的问题？美的啊。谁解决了安装费太贵的问题？海尔啊。谁还在强调我的压缩机技术最牛？格力啊。技术在变，但市场变得更加快。而更大的棋在哪里呢？在中欧班列上，海运走苏伊士运河要40天以上，红海航道时不时被胡塞武装袭击。空运快，但一台空调的运费顶半台机器的价格。中欧班列呢？广州到波兰马拉舍维奇15到18天，运费是空运的1/5。这不是运输，这是供应链的重构啊！2026年上半年，
中欧班列开行了11178列，同比增长20%。广州局2季度光便携空调配件就发了5200万美元了。武汉方向的空调发运量增长近90%。义乌小商品市场甚至出现了中间商专门收德国订单的怪现象。欧洲代理直接飞到浙江，锁定后面3个月的班列仓位。你想想，欧洲政客在喊对华脱钩，欧洲老百姓在抢中国空调，欧洲商人在飞中国抢仓位，这叫脱钩吗？这叫身体很诚实。那这件事发生在欧洲，跟一些普通人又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首先是全球供应链正在加速向中国集中，欧洲自己造不了空调，全年制冷设备产能才300多万台，还都是商用中央空调的。家用便携空调，欧洲根本没有规模化生产线，压缩机产业链早就转移到了亚洲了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欧洲在制冷这件事上，自己已经失去了自主能力。一个拥有全世界最顶级工业技术的地区，连夏天保命的空调都造不出来，你自己就琢磨一下。第二就是气候正在重新划分全球产业版图。以前我们说产业转移，看的是劳动力成本，看的是政策，现在多了一个变量，叫气候。欧洲以后夏天会越来越热，空调会成为刚需，而欧洲自己既造不了，也装不起，还用不起，那谁来填补这个缺口呢？中国呀。这不仅仅是空调，电扇、移动冷柜、散热配件，整个清凉产业链都在往中国集中。第三，普通人正在被看不见的力量改变命运。德国那 1.19 万死者里面，近90%是75岁以上的老人，他们不是死于高温，他们是死于一个系统在23年里面拒绝改变。你想想，2003年那一场热浪死了1万多法国人，如果那时候欧洲开始大规模普及空调，2026年这25000人里面有多少人能活下来？没人算过这一笔账的，因为算账的人正在忙着吵政治正确的架。那好了，我们来聊聊未来吧，看看这件事未来会往哪里走。有这么几种可能性。可能性一呢，就是欧洲被迫真香定律。欧洲家庭空调普及率现在20%。银河证券的研报说，厄尔尼诺会倒逼欧洲提升空调保有量。如果普及率从20%到50%，那是一个上亿台的市场。中国厂家已经在布局了。美的 Portesplit 卖爆之后呢，海尔、格力都在跟进。这条赛道上，中国企业占了先机。第二种可能就是欧洲内部矛盾加剧，德国基民盟和绿党已经在拿热浪当武器互相攻击了。法国左右翼在2027年大选之前肯定还要吵架的，极右翼会继续拿民生问题拉票。欧盟内部围绕电力分配已经吵得不可开交了。气候问题正在成为政治炸弹。可能性三就是中国供应链优势进一步强化。中欧班列这条线以前运的是汽车零部件、液晶面板，现在运的是空调，是救命物资哎。这条铁路的战略价值正在重新评估。以前我们说一带一路，很多人都觉得是一个概念，
现在你看，一列列拉着空调的火车，正在用最实际的方式改写亚欧大陆的物流版图。这条铁路不是 PPT， 这条铁路在救人，在救欧洲的人。一个系统如果听不见底层的声音，那它迟早会被现实扇耳光。欧洲不是没有预警，2003年死了1万多，2026年热浪又死了人，23年2次万人死亡的惨剧，系统做了什么？什么都没有做，因为决策者忙着维护政治正确，忙着在议会里面吵架。现实是不跟你讲政治正确的，现实只讲热就是会死人的。世界正在以你看不见的方式重新洗牌。这一波空调出口表面上是贸易，深层次看是什么呢？是一个产业链完整的国家正在填补一个系统失灵地区的空白。欧洲不是不想自己造的，是它造不出来。中国不是故意要占领这个市场，是市场自己选择了中国。所以别只当新闻来看，欧洲那 1.19 万死者里面，近90%是75岁以上的老人的呀。他们是别人的父母，是别人的爷爷奶奶。他们不是死于高温，他们是死在了一个社会在体面和生存之间选择了体面。而这个世界从来不会奖励选择体面放弃生存的人，他会奖励谁？他会奖励那些能解决问题的人，不管是造空调的工人，还是开火车的司机，还是把一箱箱货物装进集装箱里面的搬运工。他们不是在运空调，他们是在用最朴素的方式，最简单的方式告诉这个世界，谁在真正做事，谁在真正救人，谁在真正的改变世界。那好了，这一期的内容就先聊到这里，我是李先生，我们下一期见。